这个李丁呢，他本身也是个相声演员。你的团体叫什么来着？团体叫大豆。大豆啊，就几乎没有捧哏的事儿。李丁，你在那儿还掺和什么呀？对啊。啊，我们相声团体，我们起名叫大捧，是吧？不好听啊，我觉得。不是，你像突出你叫大牙也行啊。其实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叫大豆，让人请出我们今天的嘉宾，大豆相声的班主李云飞、叶鹏。好，好，欢迎两位，有请。欢迎二位，欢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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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这个演员很陌生啊。天津的父老乡亲，大家晚上好。好，我是青年相声演员李云飞。我是青年相声演员李云飞的搭档。哎，这别说名儿，我叫叶鹏。好，欢迎欢迎二位。我跟影子就对你们大豆这个名字还是有一些疑惑。大豆这个名字当时是谁取的呀？不是我，不是我。我当时起的名字特别响亮，嘎嘎相声社。我响亮的名字他没有接纳，嘎嘎是有点傻。啊，那这个叶鹏当初提的叫什么？要为什么现在后悔呢？你看我跟李丁，我们作为捧哏演员啊，大豆这名字就是我起的，逗大家开怀大笑，明白了，就叫大豆，那叫小豆。